请大家来欣赏一段由李林秋先生伊所作词的真好听、真轻松的歌，叫做《四季谣》。春天花正真香，双人心头照叮当。有诶想要对你讲，不知怎样讲。多一项，到了有别项，把阮笑，把酒干，你我愿袂输。像是第八组相当的朋友，谢谢各位，谢谢，也时间掌控不错。